正的表达式啊。OK。REGEXP 第二 ATML 啊，这名儿起啥都无所谓啊。来吧，讲正则之前呢，咱得先了解了字符串。咱说正则干嘛的哈？说它之前先说字符串吧。课前补充补充啊。首先第一个呢叫转义字符，这个转义字符是啥东西？因为现在我写个 A B C D E F，感觉也没啥的，对吧？啊，是不是感觉没啥的？然后咱输出一下哈。输出一下，看看这个成不成立，测验一下环境哈。OK 吧，没问题哈。现在我要在里面输入一个非常好玩的东西啊。你看这是字符串对吧？字符串它之所以叫字符串，因为它两边有这个引号对吧？啊，那好，现在咱捣捣乱哈。我就想在字符串里面显示个文本的引号，能办到吗？整个放里不就行了吗？那放里不行，放里的话它前面成一对了，后面是不是它往后找那一对了，对吧？所以它不会识别的，这种情况是不是办不到？但是一般情况下，这种情况给咱们的经验就是，那双引号里面套单引号不就完事了吗？对吧？单引号里面再套双引号，是不是也没事儿？对吧？一般给咱们经验都这样。如果说你想打单引号的话，那可以，你保存刷新，你再看这个就单引号了，对吧？但是我就想在双引号里面写个双引号，现在能办到吗？是不是暂时办不到？对吧？所以这个时候啊，大家有个问题啊，挺好。如果在里面写这个双引号的话，它说明一个问题，叫这个双引号是不是正常的语法规定？它会先识别为语法，其次才是按文本来，对吧？它能识别为语法，它就不按文本来了，对吧？所以这个时候，我想让它不按语法来，怎么办呢？在前面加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就叫做转义符号，这个东西叫反斜杠哈。那个问号下面的咱管它叫斜杠，好吧？啊，你认为哪个反哪个正都行，你能区分得清，能区分得清就行啊。问号下面这个东西是这样的。是咱们的注释那个，能懂意思吧？啊，但这个呢和那个斜杠正好相反啊，咱管叫反斜杠。这个反斜杠你正常写到字符串里面，它就会把反斜杠后面那个东西强制性的变成文本。听我说啊，你把这个东西，把这个反斜杠写在一个字符串里面，它就会把字符串，就是它就会把反斜杠后面接着那个字符，啊，取消掉它原来的意思，能懂我意思吧？它原来的意思是不是识别为语法规定和前面那个双引号成对出现？对吧？这样的话，你加一个这个转义符号之后，它就把它转义了，转义成正常文本了。所以这样的话，它就能当做一个正常文本来输出。那你说，觉得陈哥这转义符号怎么办？你放心，转义符号输出不出来，看不到它。也就是说，它俩成了一组了，能懂意思吧？它俩转义符号加一个转义符号加一个双引号，它变成了一个文本双引号 ，OK 吧？啊，来看一下，这变成文本双引号了。转义符号不会输出出来吧，对吧？它不影响啊，这是转义符号第一个用处。也就是现在有一些特殊的东西没法写到字符串里面，你通过转义符号 ，OK 了，可以了，没问题，懂意思吧？啊，然后第二点啊，注意一下啊。他说：“陈哥，我就想在里面打一个转义符号，怎么办？我就想在这个里面打一个转义符号，怎么办？是不是转义符号自身有自身的语法？我们想消除的自身语法怎么办？再来个转义符号把它转义了，是不是完事了？所以这样的话，这里面就来一个。”就有了一个转义符号 ，OK 吧？啊 ，OK， 转义符号，行吧？这是转义符号的一个基本用法啊，这是最基本最基本的。还有一些哎高难的用法，就这个转义符号吧，它除了能把后面的东西转义以外，它配合一些特殊的字母，它还有特殊的语法意义。比如说这个转义符号配合一个杠 n， 就是配合一个 n， 一个转义符号后面加一个 n， 那这个 n 就不再是 n 了，就不再是一个字母 n 了，能懂意思吧？它俩就变成了一个功能，这个功能叫啥？有知道的吗？叫啥？叫换行，对吧？这个功能就是咱们所说的回车。这样的话，这个字符串那就是两行的字符串了。保存一下，刷新 ，str， 这是不是两行的字符串了？对吧？但是你不要这么试啊，这个两行字符串，那是不是写到页面里它能换行啊？保存刷新，能吗？它不可能。你 document.write 你当文档流输入进去，对吧？你文档里面识别不了回车吧？回车是不是都变成文字分割符了？都变空格了，对吧？一个小空格，对吧？啊。所以你想看它是不是多行字符串，你只能 console.log 对吧？啊 ，console.log，str，OK 啊，看一下这样，行了，这是转义符号的一些这个基本的用途。除了这个杠 n 以外，咱再讲几个，还有杠 r， 知道杠 r 干嘛的吗？我说一下，咱们系统分两种，咱这样，我就跟你简单说吧。咱们压一个回车，就正常咱们压一个回车，在这个系底层的操作系统里面，它相当于啥？它相当于一个杠 n 对吧？杠 n 加什么？哎呦，这是杠什么 t？ 杠 r 加杠 n， 杠 r 加杠 n，
杠 R 加杠 N， 就正常情况下，听着，正常情况下一个回车代表的是杠 R 加上杠 N， 能懂我意思吧？就是这个回车代表行结束了，也换行了，能懂我意思吧？但是在有些操作系统里面，比如说 Linux 这个操作系统，一个回车就没有杠 R 的功能，它只有杠 N 的功能，能懂我意思吧？一个小区别，这个你能记记不了拉倒啊，无所谓，先简单说一下，这个杠 R 是行结束符，但是这样的话你看不出什么效果来，你看是不是看不出什么效果啊？它就代表一个行结束啊，一个意义吧。杠 R 杠 N 它就变这样了，懂我意思吧？啊，杠 R 杠 N 啊。然后呢，还有一些东西，比如说杠 T， 杠 T 是 table 的缩写 ，table 是，哎 ，tab 也是 table 的缩写 ，tab 键知道吧？缩进吧，啊，一个制表符，能懂我意思吧？一个缩进制表符啊，咱叫 table 键 ，tab 键啊。所以杠 T 代表 table 啊，一个 table， 能懂我意思吧？两个杠 T 代表两个缩进呗。对吧，一个缩进是不是一般情况下等于四个空格，根据操作系统而定啊，一般情况下都是四个空格。行了，这是杠 T， 还有杠啥呢？还知道杠啥吗？还有什么杠 F 啊，还有什么杠一大堆东西啊，那些东西咱们一会儿来看都是统一的哈。你就先记住这几个，杠 R 杠 N， 杠 R 是行结束，杠 N 是换行，杠 T 是制表符， OK 啊，先记住这几个啊，一会儿那些再说啊，这是这些东西。OK， 这是转移字符的第二点用处。然后啊，咱们想打印多行字符串，咱刚才说打印多行字符串怎么打印，就是想把这个字符串看，想把这个字符串变成多行的怎么办，是不是加杠 N 对吧，杠 N 是不是换行了对吧啊？但这种就是说，这种多行是在咱们真正的结果上实现多行吧，但这种东西往往没有意义，真正有意义的是啥呢，在编程上让这个字符串，让这个字符串换行。咱是不是学过一个东西叫，比如说 document 点 body 点 inner HTML， 这东西学过吧？ inner HTML 是不是咱讲过对吧？改里面的 HTML 代码对吧？把里面东西结构改变。如果我在写字的时候，后面它能看清吗？是不是能看清啊？如果我在写字的时候，问大家问题啊，你看啊，我写字之后，我想等于一个字符串，它只能等于字符串吧，也不能等于其他东西对吧？等于一个字符串。现在呢，我想在这个 body 里面写一系列非常复杂的结构，那我是不是得写一些 DOM 结构啊？那 DOM 结构在写的时候，咱最好还是说符合一个原则，叫好维护吧。好维护，你是不是得方便看呢？方便看，你是不是想希望这个字符串是多行的？类似于这么写，对吧？你都把它挤一起，这还咋看了？哪层是哪层，谁知道啊？对吧？咱是不是希望是这么写的，对吧？越清晰越好，写的跟 HTML 一样才好呢，对吧？是不是有这样的需求啊？但是有一个问题啊，你发现你这样写了之后，虽然咱想的是好的，但是一保存，你发现报错。啊，报的还是什么错？最低端那个错误吧，叫 syntax error 对吧？ syntax error 叫语法解析错误对吧？语法解析都错了，说明这不用执行就不行对吧？啊，就不行，是不是啊？你字符串不能多行吧？系统规定字符串是不能多行显示的，啊，所以你必须得这么写对吧？那必须这么写，那咱讨论它干嘛呀？没意思了对吧？所以现在哈，咱得想了一个办法，我又想写多行字符串，你又不能给我报错，怎么办呢？还得依赖一个大哥。就是这个东西，它叫啥？转移字符吧。你现在你在每一行的结束加一个转移字符，它会干嘛呢？它会把后面的咱们的文本形式的回车把它转移掉，让它不再是回车，能懂我意思吧？啊，让它不再是回车啊。所以有了这个转移字符放到后面之后，你会发现多行字符串就可以实现了。放心，哎呀，这样，咱这样吧，我直接给它来个变量 ，word 一个。word 一个 test， 刷新，来一个 test 看看啊，看这 test 是不是变这样了，就是它也是一个字符串吧，但是在写的时候咱是不是多行着写了对吧，写的时候咱多行着写了啊，所以这样是一个多行的办法。当然还有一些多行的，还有一些多行办法了，那些多行办法比较无聊了哈。啥样呢？比如说这等于啥呢？等于一个 div 加上 span， 就完全通过字符串连接的方法，这能看懂我意思吧？你拿加号这样是不是也能换行？这是可以的啊，这是可以的。但这么写是不是比较 low 啊？比较 low 吧啊？但是也能写啊，也能写，就这样。再来说一下，这个转移字符能干的事很多，基本上咱通用的、常用的也就这么多啊，也就这么多。行了，先说这么多啊。然后最后一个叫字符串换行符杠 N， 是不是讲完了这个东西？对吧？啊，讲完了啊。OK， 这个课前补充的东西补充的差不多了哈，没什么需要再补充的了。就这几个东西啊，转移字符咱以后一定要记住这个东西啊，经常课也要用。接下来咱们讲这个正则表达式啊，正则表达式是啥东西呢？
这个名儿非常高大上哈、啊。第一次我来接触它的时候，我也被吓着了，对吧？正则表达式感觉好高端哈、啊，是一个什么表达式？它确实是个表达式，但是它干的活儿没有你想象那么难哈、啊。它干嘛呢？比如说有一些东西啊，有一些特殊的需求，比如这个字符串里面有一些特殊的字符串片段，我们想知道这个字符串里面有没有这些特殊的字符串片段，我们往往判断起来是不是非常难？按照原生写法，对吧？那你就找字符串里面的一些方法了，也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方法能找来这个东西，对吧？然后还有一些情况，就比如说用户啊，他输入一个用户名、密码什么的，尤其这个密码，对吧？尤其这个密码啊，尤其用户名吧，用户名也行，尤其用户名和密码 ，Y6 保存刷新，这是一个输入框，对吧？往里面可以输入，比如说这里面是要输入一个用户名，那用户名是每个网站用户名或者每一个程序用户名都是有格式的，对吧？那个格式怎么来校验呢？比如说我写一个。比如写邮箱吧，这上面写的 email 啊 ，email 保存刷新，让你写邮箱。那你这里面填的邮箱是不是得符合邮箱地址啊？那邮箱地址可符合规矩的多了去了。要正常，咱们写一个东西，比如说在这里，咱们在这里面写一个地址，写个邮箱，比如说这样的:inc.com 啊:inc.com。那这样哈，比如说现在咱把这个东西提取出来。by tag name， 好，嗯 ，tag name is not function， by tag name 对吧？然后 input 点 value， 咱们去判断的时候，绝对是把 input 点 value 拿出来，对吧？拿出来之后去判断这个格式合不合适。那这回就涉及一个对字符串是否符合一个什么样的格式，是不是进行一个判断？这样的话，按照传统方法，咱咋判断？把这字符串挨位的截出来，对吧？然后每一位都判断一下，再组合起来再判断一下，对吧？不恶心死了，对吧？啊，是不恶心死了？然后再比如说，再判断一些东西符不符合要求。比如现在啊，现在呢，让用户输入一个东西，输入哪些东西符合要求呢？输入这种XXYY式的符合要求，也就是XXYY是任意的变量，但是头两位必须相同，后两位必须相同，符合这一切的这个字符串都算符合要求。那按原来的方法是不是很难去判断，对吧？还有很多很多种情况啊，所有判断字符串满满的要求了，判断字符串里面有没有一些特定的片段的，判断字符串能不能被什么什么截取的，甚至修改字符串的一些功能，一切这么多东西，最方便的都是正则表达式。正则表达式用一行就能把这个东西处理了，啊，用一行就能把它处理了，特别的好哈。但是一行那肯定要浓缩很多规则。这个规则就是咱们今天讲的主要任务啊。然后呢，这个正则表达式哈，我也写了很多页 PPT， 也挺累的哈。这是第一页，对吧？正则表达式匹配字符串或者有特殊搭配原则的最佳原则啊，最佳选择哈，看一眼行了。然后呢，这是第二页，这是第三页，不对，就第二页对吧？啊，然后这个我的这个 PPT 做这么多哈，但不代表这个东西很简单，对吧？啊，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没必要咱写那么详细哈，因为在这个网站里面，咱有一个单独的页。在这个 W3 School 里面啊，咱之后啊得学会这个查这个文档字典啊。这个文档字典呢叫 W3 School 给咱们提出的一个标准的一个文档字典，它是 W3C 组织它去创办的一个字典啊。这个字典它就是一个 API， 知道吧？咱学到这个阶段是 API， 明白了对吧？它跟那个 CSS 一样，它会把这些方法的一些小用法，包括一些小的事例给你挂到上面，方便你去查询，嗯，是吧？但是有一个不好的毛病，就是这个东西它更新的比较慢，它可能没一些实时的技术性网站更新的快。你别看它是字典，但它更新的慢，能懂我意思吧？啊，更新的比较慢哈。但现在来说，这个正则表达式也就这么多需求，因为它出来之后也一直没改过哈，对吧？咱们接下来正式的开始讲这个正则表达式啊。OK， 讲这个之前我先说一下，这个正则表达式你一定要学好。为啥这么说呢？因为正则表达式它是一个单独，你要说它是 JS 独有的，不对，每个语言都有。听好啊，每个语言都有正则表达式，每个语言的正则表达式的规则。那基本都是一样的，比如说你能看懂咱们的正则表达式，其他正则表达式也能看懂，能懂意思吧？啊，一样的哈。在这个基础上 ，GS 增加了一些自己独特的方法，使这个正则表达式变得更加美好了，对吧？啊，变得更加美好，变得更加难学了哈。就 GS 这方面是很强大的哈，因为咱们是专门处理字符串这方面的东西的啊，终端在咱们这儿，处理字符串一般不撇到后端去啊。行了，两种方式。哎，对了哈，咱那个年会是不是有节目啥的？咱有吧都，啊，那个年会的节目啊，现在你们是不是考试都考的差不多了？
对吧？是不是考差不多了？有什么节目可以去报一报啊？就是怎么说呢？就是有才艺哈，千万别克制，好吧？啊，千万别克制啊！我说陈哥长得帅也算才艺的话，那你克制克制啊！我本来说他们非让我演个节目，我说演没问题，对吧？咱豁得出去。我说演点啥呀？陈哥，你唱首歌吧。我说嗓子不行，你跳个舞吧。我说骨架不行，对吧？后来他们想办法，陈哥你站10分钟吧，算个节目行不行？我说也行，插俩翅膀对吧？维密似的对吧？你知道维密天使吗？以后再看那个《巴黎时装周》，看那维密天使的时候，得明白一个里面的一个小原则哈，带翅膀的都了不得，知道吧？带翅膀的天使那才是真正维密天使呢，就是他们那东西有评选机制的，你不能随便，你看他们带翅膀忽闪忽闪出来了，对吧？那翅膀不是说每个人都可以带的。那带翅膀那些维密年收入都过千万的，啊，过千万 dollar 的，啊，过千万 dollar 的，他们很挣钱的，知道吧？很挣钱的。而且说，据说评选这个维密里面的一个内部规则是，不看身材，其实真正的他们的战场在厨房，在这个食堂，看谁能吃，能吃的一般选的就比较，就是能吃的一般走开场秀，不能吃的一般走 B 场秀，啊，一般都这样哈，看谁能吃什么呢？一般吃什么鸡翅啊，什么什么，就那种东西啊。就看谁能吃，好像600个鸡翅能换一个气球吧，然后多少个气球才能换个翅膀，啊，是这样的，看谁能吃，也不知道为什么哈，不知道为什么，他可能说吃得好，可能有活力，对吧？啊，有活力，有自信去减肥，对吧？啊，靠饿是不行的啊，靠饿是不行。哎，好，行，看啊，我这个 PPT 做的比较简陋哈，一共做2页。先来这个。正在表达是一个创建方法，正在表达创建方法吧，这上面也给了，但它上面讲的这个东西吧，我没看懂哈，虽然说写的中文好像不是人话，对吧？但是我给你们翻译一下吧，没看懂我也知道他说的是什么哈。咱们看它了，正则表达式，听说正则表达式它和那个 date 虽然说不是一个东西，但本质上类似。啥叫本质上类似呢？它能创建对象，能懂我意思吧？new date 能创建时间对象吧？正则表达式它不是一个单独的规则，它是一个规则对象。这个对象里面包含的信息是规则，能懂我意思吧？所以正则表达式也要创建出来。所以创建就有两种方法，第一种方法是正则表达式字面量，就你直接写啊。正则表达式的英文名啊，就记一下啊 ，REGEXP 啊 ，REGEXP。你说陈哥这咋读啊？不好意思，我也不会啊，这没法读，你知道吗？这缩写啊，没法读。你顶多说这叫 reg 对吧？啊，来啊，正则表达式呢？第一种方法写这个字面量，它的形式就像这个对象写大括号，那个写这个方括号一样。它的形式呢，就写个注释。当然，这个注释啊，你不能单独这么写，它是在两个注释上哪个问号那个，对吧？在两个斜线中间去写内容。如果你写个 A B C， 这代表正则表达式 A B C， 能懂我意思吧？啊，对，表示正则表达式 A B C， 这样一个正则表达式就完事了啊。这是第一种创建方式哈。当然还有第二种创建方式啊。讲第二之前呢，我先把第一个给你讲明白哈。这个正则表达式 ABC 它代表啥意思呢？先说一下它的基本功能。这里面写 ABC 就代表着我一个规则叫 ABC， 就叫做我匹配这个字符串的规则叫 ABC。 啥意思呢？再来个字符串哈，字符串是 ABCD。 现在我通过这个正则表达式的一个方法 REG 的一个方法叫 test 的测试，我可以把这个字符串放进去。放进去之后，这个意思就是我正则表达式要测验一下你这个字符串里面含不含有我规定的片段。听好啊，这是正则表达式测验一下你这个字符串里面含不含有我规定的片段，能懂我意思吧？我规定的片段是啥片段 ？ABC 字符片段。这个字符，这个字符串必须是 ABC， 这哥仨必须得挨着，顺序必须得这么写，还都得是小写，能懂我意思吧？能不能懂我意思？就是这样的字符串，你这个就是像 ABC 这样的字符串，你这个字符串里面有没有？有没有这位？有没有？有吧，这 ABCD 就是打头就是嘛，所以说必然是 true 的，能懂我意思吧？如果你这块你换一个 ABCE， 这回有吗？这回就是没有了，对吧？啊，这回就是没有了，因为这里面没有一个 ABCE 连着的片段，对吧？那说 ABCD 后面我再加一个 E， 这样的话成立吗？成立吗？是不是也不成立？因为你没挨着，是不是都不行？对吧？啊，不行哈。OK， 这是一个基本的正则表达式哈，所以咱先了解一下，这是正则表达式字面量第一种创建方法。然后这个正则表达式啊，它后面还可以加一些属性，这个属性分别有不同的意义。咱先说这个创建方法哈，
属性我先给你写一下，你看一看。这个后面可以跟一个 I， 这个 I 代表是这个正则表达式的一个属性，还可以加个 G， 还可以加个 M， 这是三个属性啊。如果你加一个 I， 后面加一个 I 的话，这个正则表达式就有一个非常牛逼的功能，叫什么？它 ignore kiss， 能翻译过来吗？忽视大小写啊 ，I 是 ignore kiss 的一个缩写，能懂意思吧？所以这样的话，这个正则表达式就是忽略了它的，就这个正则表达式 A B C E。你如果你在这写 A B C E， 再来个小 d， 成不成立？因为它忽视大小写，你大小写无所谓了，能懂意思吧？但你要不加 I 的话，不好意思，那是不行的。保存刷新来，说不行了，对吧？啊，所以这是一个属性的一个意义啊。所以现在这属性先感受一下，一个 I， 然后还有 G， 还有 M， 这三个属性还可以写到一起，还可以自由组合，随便你也可以单独来写都行，能懂意思吧？那俩属性啥意思？咱一会儿来说啊。这正则表达是第一种创建方法，没问题吧？啊，没问题吧？第一种创建方法，第二种创建方法呢，和往常的对象类似，叫做 new 的方法，对吧 ？reg 等于 new 什么呢 ？new reg exp， 这是它的构造函数，能懂对吧？那里面肯定要写规则啊，这规则咋写？在这儿，这个 reg exp 里面的第一个参数就是它的规则。当然，这个规则是不是得拿字符串来写，对吧？拿字符串来写吧。那咋写啊？咋写啊？比如说 A B C D 是不是这么写？就是 A B C 吧，再来个字符串 ，A B C D。好了，这是正则表达式 A B C， 这是字符串 A B C D。那现在这个正则表达式调用一个 test 的方法，放这个字符串能成立吗？是不是可以成立？这没问题吧？啊，这是必然的一个情况哈。这个上面那个差不多，这是第二种创建方法。然后第二种创建方法哪块可以写属性呢？第二个参数里面写属性，同样是放到字符串里面 ，I G M。M G I 什么都可以啊，都可以。这块写属性，如果没有的话，你可以不用写，能懂意思吧？这是第二种创建方法啊。然后讲一个小的区别和例子，就是为什么说你看这里面，他讲了一大坨东西啊，讲了一大坨东西，什么返回值啊，说的啊也根本不叫人话，你可以回去尝试读一下，对吧？啊，尝试一下自己的理解能力哈。反正我读了一下没读懂，对吧？啊，我后来读了两下读懂了哈。然后哈。那里面讲的是一个啥东西呢？哎，反正他说的这个文案类的东西吧，有时候写的就不尽人意，对吧？他讲的这个意思，就是这个正则表达式在创建的时候，你可以这样 ：reg new 等于什么呢？等于 new reg exp 里面第一个参数，除了可以放字符串以外，你还可以把已知的这个正则表达式填里头。reg 一这块起个名啊，你还可以把 reg 放里面，能懂意思吧？你把 reg 放里面之后，它就 reg 一和 reg 虽然说形式上一样，但是却是两个不同的正则表达式，两个独立的正则表达式，能懂吧？虽然说现在你保存，你看 reg 是不是也这样 ，reg 一也这样吧？但是你给 reg 加个 abc 属性，是不是 reg 一点 abc 它是没有的，对吧？能懂意思吧？就是它俩不影响，是不是互相独立？虽然说它俩样子一样，但是是俩人，对吧？这是正常的情况，能懂意思吧？他这块论述了一个非正常的情况，就是如果你把 new 去了，你直接 reg exp， 然后括号里面放了一个 reg 的话，虽然说也是利用原有那个东西创建一个正则表达式，但是你现在创建出的这个 reg 和 reg 一本质上是同一个人，怎么来验证呢？只不过是不同的引用而已。reg 点 abc 等于一二三，你现在看 reg 一点 abc 是不是也有一二三？能懂我意思吧？啊，这一整大段这一块就说的是这个意思。啊，说这个意思，如果你直接不加 new 的话，那你把一个正则表达式放到里面，你返回的只能是这个正则表达式的一个引用，能懂意思吧？就是俩人拿着同样钥匙指向一个房间，同一个门牌号，能懂意思吧？好，就这么个情况，就这种情况，你先记一下就行了。谁没事闲这么缺心眼用这种情况啊？你同事要这么用的话，你可以赞美他了，对吧？高声赞美他，对吧？你个傻叉什么的，对吧？嗯嗯嗯，行了，这是正则表达式一个基本情况啊。然后讲一下正则表达式这个三个叫三个属性，它管叫修饰符啊，其实就是属性，就是属性啊。这三个属性一个是 I， 一个是 G， 一个是 M。 这个 I 啊，刚才咱都说了叫忽视大小写，对吧？它也没啥可说的哈，就它是在匹配的时候会忽视这个正则表达式大小写。然后这个 G 吧，它就比较好玩了，叫全局匹配啊，全局匹配什么意思呢？就现在我来一个 reg 等于我也写正则表达式字面量了哈，等于什么呢？等于 AB， 然后加不加 G， 然后来个字符串，这块是 AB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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是不是一大堆 AB， 对吧？现在呢，利用 REG 上面的方法已经不太够了，利用什么呢？
利用 str 上面的一个方法，就是利用字符串上面的一个方法叫 match， 就刚才是正则表达式方法 test， 这回是字符串的方法 match 啊。字符串方法 match 里面传正则表达式，它就会按照这个正则表达式的规则把自己的符合的片段给挑出来，能懂是吧？你现在你 match 一下刷新，它说把 ab 挑出来了，但是只返回了一个 ab 吧，是放到数组里面了对吧，只返回了一个 ab。 如果我后面加上一个 g 呢，它就会把它找到的所有的情况全给你返回，能懂是吧？所以咱们 g 管的叫做 global 全局匹配，匹配完一个之后还不够，我继续往后看看里面有没有符合要求的片段，能明白我意思吧？啊，这是一个 G 的一个作用 ，OK 不？啊，全局匹配啊，全局匹配，行了。这个 G 完事之后啊，我相信你们那个 M 是不是都没看懂？这个 M 回去看，同学看懂了吧 ？M 啊，看懂了吧？多行匹配看懂了吗？这个没有吧？啊，有看懂同学吗？看懂同学举个手，我看看。啊，这没看懂吧？这确实啊，看不懂啊。无论我给你们那个文案，还是说在这里面，你看他们描述的都很轻描淡写，对吧？觉得这个东西，你看啊。上面这些东西是不是都带，我给你放大，你看上面这个东西带一个小下划线吧，带个小下划线的意思就是可以点开，点进去之后里面有详细描述，知道吧？点进去之后它里面有详细描述，看到了吗？这是 I 是什么意思，对吧？然后它特别逗哈， I 有 G 有，然后你发现这个 M 放上之后，看到了吧？点不了，对吧？啊，点不了，点不了，你觉得这事儿非常简单的事吗？说这个、是不是太简单了？太简单之后它就没给你写例子，对吧？恰恰相反，是它不好拿嘴来解释，能懂我意思吧？所以他写了一页他也未必能给你解释清楚，对吧？恰恰相反，所以你看他最后啊，轻描淡写一句执行多行匹配，这个多行匹配我跟你讲，就这一个 M 基本上一大半工程师都不会，都不知道啥意思，大家都懵，看各种资料也没什么太多解释啊。我给你好好解释一下这个东西啊。 M 这个东西多行匹配的特别有意思，我是录像了哈。首先多行匹配你得先知道这个字符串可以多行，字符串怎么多行啊？不是说写起来多行啊，怎么能多行？杠 N 是不是多行了？是不是换行了，对吧？换行匹配，咱不换行之前，我先给大家提一个小需求啊。这个需求是什么呢？就咱们在匹配的时候可以这样匹配啊， A B C D， 然后再来一个 A。 现在我想匹配这个 A， 能匹配多少个？我后面加 G 的一个 A 能匹配多少个？匹配俩吧，是不是两个 A 都出来了？这个字符串里面有两个 A， 对吧？现在我把这个要求变得苛刻一些，叫以 A 开头的这个 A， 换句话叫开头的这个 A，怎么办呢？前面加一个尖角号，这个代表这个 A 你不是一般的 A 啊，你必须是这个字符串的开头。那现在这个 A 有几个 A？ 一个 A 了吧？是变成一个 A 了，是不是后面那个 A 就不符合要求了？虽然说全是 G， 是 G 是全局匹配，但是你不符合要求后面的，对吧？好，现在哈，我在 A 前面加一个换行，是不是变成多行字符串了？多行字符串，我再找我以 A 开头的这个 A， 那它现在能找着几个 A？还是一个，因为现在它没有多行匹配的功能，它还认为这个 A 是连着这个东西写的，能懂意思吧？直到你在后面加上一个 M 之后，它才具备了多行匹配的功能，它才认为啊，你这是一行啊，你这还是一行，你懂懂意思吧？啊，加上 M 之后，它认为啊，前面这是一行，有换行符之后，这个 A 就是另起一行的开头了，所以这个 A 也算是行开头的这个字母，能懂意思吧？啊，是这么回事啊。所以你加上多行匹配之后，刷新来再来。一个 A 一个 A， 对吧？啊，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效果 ，OK 啊。这是 M 的一个基本意义，说没问题这个啊 ，M 基本 M 就做这个事儿最擅长，其他都没有用，能懂是吧？啊，其他没有用，多行匹配匹配的就是这个开头和结尾，只是说和开头结尾配合着用的。OK 啊，这是几个语法，由于咱看的这个之前都看过一小遍了，我就讲的快点了。然后接下来咱讲正规的语法哈。讲正规语法之前，我先渗透两个方法。第一个方法就是正则表达式上面有个方法叫 test， 这不用说了吧？啊 ，test 的正则表达式上面的方法 test， 还有字符串上面的 match。这个 test 的呢，只能判断这个字符串有没有这样符合要求的这个片段，对吧？返回结果只有 true 和 false， 而这个 match 是可以把所有东西全匹配出来返回给你的，对吧？比那个 true 和 false 更直观嘛，而且它还能告诉你到底匹配多少个，对吧？啊，这个更直观一些。这是两个东西哈。我把这两个东西放这儿注释上 ，OK。然后接下来咱们讲正则表达式哈，怎么来写这个正则表达式呢？其实有很多规则，我往后拉一下，你看看啊。为啥说我没写教案呢？因为它上面写的已经够详细了，没必要写了，咱们就啊，就像那个 date 一样。正则表达式一开始它有个东西叫表达式，听说它有个东西叫表达式，这个表达式了不得，它就是咱们写正则表达式的一个开端。来吧，咱写一个啊，这个 PPT 基本上就没用了，对吧？关了。
来看啊，表达式。现在呢，来个 reg， 里面写一个这样的，写后面来个 g 吧，来个 g 是这个必须的哈。再来个字符串，字符串当做例子哈。然后现在啊，我给一个字符串，这个字符串比如说是啥样的呢？我这样吧，我写数字吧，这样数字我瞎写了啊，字符串。行了，现在我要匹配这个字符串里面有没有这样的一个东西？啥那个东西呢？就是第一位是数字，第二位还是数字，第三位还是数字，也就是说有没有三个数字相连接的情况？这事怎么办呢？那咱就不能在里面写一二三了吧？你是不是写一二三这是固定啊？只能一二三了对吧？我让第一位是一个可变的数字，第二位是个可变的数字，第三位也是，这怎么办？现在这个东西就拿一个东西来解决，叫做表达式。这个表达式啊，是一堆方括号，里面可以写一堆东西。这个方，就是说这个方括号代表一位，就是说啊，一个方括号代表一位。那我写三个方括号是不是代表三位？能懂意思吧？就是这个三位和这个一二三的三位是一样的，能懂意思吧？和一二三 A B C 这三位是一样的，这三个哈。那这一个表达式里面可以添的什么东西呢？里面添的东西就是你这个表达式可以取到的范围。这一位值可以取的范围，比如你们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零，那这一位的范围是不是一到零，对吧？就是一到九啊，零到九呗，对吧？那再来一位，保存，再来，现在是不是三个范围叠到一起？第一个范围代表第一个值，第一个值呢，就是从这个范围里面取一个值，任取的，能懂意思吧？第二个也是，第三个也是，三个范围组成一个正态表达式。那现在有满足它需求的片段吗？一二三是不是？是吧？啊，二三零也是，三零九也是，不带这样的。它匹配完了之后，它就不会再回来看了，你知道吗？它就从这儿开始了，知道吧？所以一二三九八七，是不是没了？就一二三九八七吧，就只有这两个是连续数字。再回你看，对吧？一二三九八七，对吧？它不会反过来调去看啊，没那样的，那也太智能了，对吧？现在这个数据化这个时代确实挺吓人的哈。你说那个奥马快下台了对吧？快下去了哈。说这个奥马12年的时候，他做这个选民统计的时候，他有一个大数据分析团队。12年的时候啊，就据报道，就他这个团队能牛到什么程度呢？他能把所有的选民画一个这个人物画像，叫数据画像，画出来画像之后，把所有的选民能精确到每个选民他有1000种什么什么样的人格，包括1000种什么什么的特点，每个人都能精确出1000种特点。然后它会根据这些特点的一个摆动，对这个大选产生的一个波动产生什么样的影响，能计算出来。然后针对于哪一些人群去，哎，说一些什么样的话，针对于哪些人群定一些什么样的政策，它都能实时监控到，能懂我意思吧？啊，所以这个是变得非常精准的哈。包括这个特朗普这次上任之后，但特朗普的事挺有意思，知道吧？特朗普能够就职，完全一大部分依赖于 CNN 那个东西。你们知道美国有个电视台吗？美国有个新闻电视第一大媒体了，相当于它叫 CNN 啊 ，CNN。然后那个奥巴马有一个，他那天有一个叫白宫的晚宴，你们看了吗？那个特别逗哈、啊。我现在跟你讲一下，你回头可以看一下那段子，那段子可能没看懂。这个 CNN 一开始在炒这个特朗普的时候，炒的特别特别的严重，这个舆论倾向性啊，基本上就是。一顿的吹捧，给他捧上天了都，就是把假都说成真的了，就已经失去了这个新闻的一个根本的一个精髓了。新闻的精髓就是传递基本的信息嘛，对吧？你不能加主观的东西。这 CNN 特别主观 ，CNN 是站到这个特朗普那派的，福克斯那个 Fox 是站在这个希拉里那派，但希拉里那派这个福克斯还没有那么主观 ，CNN 就铺天盖地的特朗普好，特朗普牛逼，怎么怎么着的，一顿报道这个东西。后来这个奥巴马就是演讲的时候说了一个事儿，说我之前有个同事在这个白宫工作，我之前有个同事在这个白宫工作，我卸任了之后呢，这些同事跟着我一起卸任了，其中有一个同事从事了20多年的新闻行业，他居然最后在转业的时候放弃了新闻行业，去了 CNN， 啊，说了一个这个话哈，所以你们看去吧 ，CNN 是一个新闻媒体，知道吗？他说他放弃了从事了20多年的新闻媒体行业，去了 CNN， 那意思告诉大家，这 CNN 不是媒体。就讽刺这个事儿呢哈，哎，奥巴马那个30分钟特别逗，全是段子，你看看去吧，特别特别逗。行吧，这是这个表达式啊，这是表达式。当然，这个表达式里面可以添任意的东西，比如说这个表达式里面我可以添，我把这个东西给精简一点啊，精简点，这个来这个 A B C D 吧。表达式也可以随便添哈，里面写什么东西都可以。比如这样的表达式，我里面添，
第一个天 AB， 第二个天 CD， 第三个天 D， 这样这个表达式能匹配出来吗？这个 AB 代表啥意思？ AB 代表个区间吧，就这个位只能取 A 或者 B， 第二位只能取 C 或者 D， 第三位是 D， 对吧？那这样的话行吗？行吗？ B C D 吧，是不是 A 开头你别扯了，对吧？但是 B C D 是不行，保存刷新再来，是 B C D 被匹配出来了，对吧？啊， B C D 是可以的。好了，这是一个正态表达式的一个表达式的一个基本应用啊。所以你记住哈，一个表达式代表一位，里面添的东西就是区间，懂意思吧？里面添东西区间，而且这个区间呢可以添的很没有下限，怎么添都行，而且还可以玩赖着添。比如你添个0-9是啥意思呢？零中华线9吗？不是，是0-9，对吧？然后你后面还可以偷懒呢，大 A 到大 Z， 小 A 到小 Z， 这都是可以的。然后你还可以懒到什么程度呢？你嫌这么写太麻烦的话，你就直接可以这样，小 A 啊，叫大 A 到小 Z， 因为阿斯格玛大 A 是65，对吧？他按照阿斯格玛去排的，大 A 到小 Z 啊，他就把这个52个英文字母全包括了，对吧？啊，52个英文字母全包括了。这样写也是可以，证明它是区间0-9 A 到 Z， 对吧？那基本上囊括了你键盘上所有字符了吧？基本上是这样吧，对吧？啊，囊括了。所以现在你看，它能不能匹配出来？如果前面加一个，我这块加一个什么呢？加个 E C D 行不行 ？E C D 行不行？对，检测名字不合法，就是这么检测，就是通过正态表达式检测的啊。咱慢慢学完规则之后，你就能写出任何一种你想检测的东西，把规则写到里面去，而且非常非常复杂的。最后一道题，给你看一个神一样的题，百度出的哈。那个题基本上当时难到什么程度，有的人下考场吐白沫了，你知道吧？就那种程度哈，就特别特别恶心。但是如果你会正态表达式的话，那题做起来就相对来说容易多了。但你要不会正态表达式的话，你吐白沫你也写不出来啊。保存刷新哈 ，ECD 能取出来能吗？就这里面 E 这 C 这 D 对吧？如果跟你说他写 CD， 他可不能全提供 C 和 D 啊，他只能提供一个人，能懂意思吧？这是区间的意思啊，里面的东西都是区间。来，是不是这样 ？ECD OK 吧？啊。这是一个表达式的基本作用，零到九 ，A 到小 Z， 大 A 到大 Z， 大 A 到小 Z， 对吧？啊，这么多东西哈，还有一个东西啊，还有个东西，这个东西呢叫做非，这个尖角号叫做非的，听说尖角号放到表达式里面，听好，这个东西叫表达式，尖角号放到表达式里面，它的意思和放到表达式外面不一样，放到表达式里面，这个尖角号的意思代表着非，就是叹号，能懂意思吧？就是除了的意思。如果写非 A， 再来非 B， 哎，是不是区间老大了？不是，第一位不是 A， 第二位不是 B， 能匹配出几个来？是不是 B1 和 CD 都行吧？第一位不是 A 都行啊，第二位不是 B 都行啊。所以保存刷新，你来个全局匹配的话，是不是就是 B1CD， 对吧 ？B1CD， 它给你返回一个数组，对吧？啊，返回数组，看这是数组吗？是不是绝对是有 less 没什么其他东西，对吧？而且 proto 是不是指向 array， 对吧？ proto 指向 array 啊。 OK， 这是表达式的几个应用。然后啊，再讲一个本不应该是表达式的表达式啊，它写到表达式里面了，这个东西叫括号，括号里面还写个中华线，其实它写的想写的是括号啊。来，放这儿吧，这么来写，来，括号 A B C， 这个括号，听我说，这个括号和数学的括号没啥区别，你写个括号和没写一样的，能懂我意思吧？但数学的括号起到一个什么作用？叫优先计算，对吧？所以这个时候这个括号呢，就是你这块写个表达式，我都不知道为什么写到这儿啊，其实不应该是写到表达式里面的，但它写到这儿，咱这看吧啊。这个括号里面可以加一个东西，叫做竖线。这个双竖线是不是叫或？单竖线在这里面叫它的或，啊，就是正态表达式的或单竖线，能懂我意思吧？你 A B C 或 B C D， 哎，这个意思就了不得了。这个意思就是匹配，因为它会先进行一个计算嘛 ，A B C 或者 B C D 嘛，所以你在里面你要写 A B C 的话，能匹配成功吗？可以，是可以的 A B C 对吧？你要写 B C D 能成功吗？也可以，因为它也可以匹配 B C D 对吧？它就变成了一种类似于那个表达式的一个区间嘛，是不是也是一个区？只不过它这个区间是连着的，要么你 A B C， 要么你 B C D 对吧？所以你从这个层次来理解的话，它也算个表达式，只不过它不拿中括号写，对吧？小括号写的。然后还有，我现在写个 B C D， 我在这写啊
写个什么呢？后面再加个零，或者后面再加个零到九吧，零到九。B C D 三二 ，B C D 二吧，能匹配出来吗？这是啥意思？这是匹配的 A B C 加一位数字或者 B C D 加一位数字吧？是不是谁加都行？是不是这样是也是可以通过的？所以你保存刷新一下，是不是这个没问题？是变二了，对吧？啊，这是一个正则表达式匹配的一个东西啊，就是这个或者这个啊。看开头和结尾，行了，它啊这是讲开头结尾，行了，先看原字符。所以上面啊，表达式完事了，没问题吧？这个啊，表达式完事了，再看原字符。听我说啊，原字符你咱不用记这个名，没有用啊，这名没有用，你就记住这个形式就行了。原字符，其实我不知道为啥起这个名哈。这个原字符和这个表达式是一个东西，就是说啊，原字符和表达式是一个东西，我给你写出来你就知道了。只不过这个原字符呢，它用起来更加的，用起来更加的风骚一些，对吧？啊，更加飘逸一些哈。刚才还得写中括号呢，这个直接写就可以了，对吧？啊，你们看过一个最牛简历吗？那天他们发群里那个，对吧？效率恐怖，代码风骚，对吧？啊，特别特别厉害，什么隐居深山老林，编程20多年，对吧？特别特别逗啊，说这个，说学校不支持编程已经辍学，父母不支持编程已经断绝关系，媳妇儿不支持编程已经离婚，孩子不支持编程已送孤儿院，对吧？最完美简历嘛，那简历写的你看着像段子，那特别有意思，就是反映出了一个，他反映出了一个招人需求，他那个的写法只不过把那招人需求夸张化了，你知道吧？确实完每一点都打到，就每一点都写到面试官的要害里面去了，你知道吧？一般都是这样，能不能加班啊，对吧？哎，这个学习能力怎么样啊？对编程爱好成什么样啊？对吧？效率高不高啊？怎么怎么样啊？对吧？一般都这样。啊，那句话我都乐了哈，效率恐怖，代码风骚啊，挺逗哈。来，咱先讲第一个哈，第一个，咱先从 W 开始讲，有杠 W， 在这个正则表达式里面写杠 W， 哎，写个杠 W。代表啥意思呢？它也代表一位，就是说它也代表一位，只不过这一位啊挺有意思的。这个杠 W 它完全等于啥呢？这杠 W 是 word 的意思， word 啊， word 叫单词字符或者叫字母字符啊。这里面的东西有的人把它理解成键盘字符都行，这里面的东西是什么呢？0到9加上小 A 到加上大 A 到小 z， 还有一个，大家知道吗？还有一个下划线。这个杠 w 它代表的区间就是0到9大 a 到小 z 加下划线，能懂意思吧？然后有一个杠大 w， 大杠大 w 是什么呢？非的杠小 w， 和它正好取补集，能懂意思吧？非的啊，非的。那现在啊，杠小 w cdr。能匹配出来吗？必须能匹配出来，对吧？杠小 W， 杠小 W 的意思就是取这个区间嘛，我也是个表达式，对吧？其实它就是个表达式的翻译版本，懂吧？啊，翻译版本啊。杠大 W 呢，就是除了这个一些以外的，除了这些以外的呢，咱试一下吧。杠大 W， 那现在是不是不行了就？就肯定是啥也没有 ，none 吧？那现在来一个大星，星加上 CDR， 行不？是不是它属于杠大 W 的范畴，对吧？杠大 W 的范畴啊。OK， 是一个这样的。来，行了，这是 W， 然后接着往下看，杠大 D 小 D， 咱先看小 D 哈，小 D 等于啥？你知道吗？零到九，来依据经验，大 D 是啥？哎，非零到九就非小 D， 对吧？啊，非小 D 啊。OK。那现在哈，大 D 这个小 D 是不是代表数字了，对吧？代表数字了吧？它小 D 再来个小 D， 再来个小 D， 对吧？一二三，匹配成功不？成功吧？三位数字加一起还匹配不成功吧？必须成功，对吧？匹配成功。OK， 这是这个小 D 和大 D， 这个比较简单哈。哎，那我现在这么写啊，我就要匹配一位，写个杠小 W， 再来个杠 D。然后我随便写一个，我写个 S， 能成功吗？小 W 是啥来着？是这个吧？就没必要写小 D 了吧？都，是不是包含了，对吧？但是我的意思是告诉你说，
就是可不可以在这个表达式里面写源字符？完全可以，能懂对吧？完全可以啊，表达式里面写源字符能怎么了？完全可以啊，而且可以写多个，能懂对吧？可以写多个啊，完全可以。OK，匹配一个 S 能匹配出来吗？必须能匹配出来，对吧？啊，必须好使。行了，这表达式源字符，然后再来一个，这个是 S 呢是空格的意思，杠 S 空格的意思。哎，不对，这话我重说啊，说错了，不是空格的意思啊，它是包含空格，它叫空白字符的意思。这个杠 S 它包括的东西那可多了，点开它哈，点开它，它包含啊，在这儿呢。哎，不对呀、啊。啊，这儿呢，它包含了哪些东西呢？杠 S 包就是杠 S 的意思是空白字符，能展示空白的一些特殊的东西，那多了。首先，空格算、制表符算、回车符算、换行符算、垂直换行符、换页符都算。那这些个东西到底是啥玩意儿呢？在这儿，请看这里啊，请看这里，杠 N 是换行符，杠 F 是换页符，杠 R 是回车符，然后就是回车符就行结束符，然后查找。制表符是杠 T，然后杠 V 是垂直制表符，就是一个杠 S 等于多少？等于这五个吧，加空格对吧？五个加空格啊，就杠 S 等于杠 T 杠 N 杠 R 杠 V 杠 F 加空格，懂我意思吧？啊，加空格，你把这，哎，你在正则表达式里面写空格，可真就是空格，能懂我意思吧？你在里面写空格就是一个代表匹配一个空格，懂我意思吧？啊，代表匹配一个空格，真是空格啊，所以。这个杠 S 代表这么多个东西啊，杠 S 代表这么多东西。那大 S 呢？杠大 S 呢？就非小 S 呗，啊，非小 S 对吧？啊，非杠小 S。我最近看了一个综艺哈，挺有意思的，叫这个《火星情报局》，你们看过吗？这司彤硬推荐我说你看看吧，整天你就看书。我说有意思吗？说你看看吧。你看了一小段哈，有一个。哪段来着？有一次是那个薛之谦去还是谁去来着？他们那个模仿那达人秀，那叫杨迪吧，还叫那个杨迪，还有叫徐什么那个，忘了哈，叫什么伟，叫什么伟吧，徐伟还是什么伟哈？杨迪、徐伟，那个有那个、啊、不是，应该是前三期了啊，模仿那个碧昂斯加上那个加刘欢唱那个，看到了吗？刘欢唱的好看的歌加碧昂斯那舞蹈，特别逗，回去看看去啊，特别特别搞笑。那节目拍的挺有意思啊，就你在那里面，你看那个汪涵，汪涵那主持人你知道吧？哎，汪涵是很厉害的，中国这个主持人里面，汪涵算数一数二的了哈。他，你看他的这个表达能力，包括他那个情商，他在运用这个话语这个艺术的时候，他能把，比如说这个场已经都飞了，就已经聊飞了，知道聊聊，已经聊没影了，他能把这个话题拽回来，然后有一些事儿他总结的什么特别到位，而且每句话说的分量都很到。啊，也不过，哎，也不轻，挺好的哈。研究研究他的说话的一些模式啊，而且汪涵这个人，他人缘特别好，人缘特别好啊。各国的这个总统啊，什么也门总统什么的关系都挺好的哈。行吧，然后接着看，S，然后该讲啥了？该讲这个 B 了，对吧？啊，该讲这个 B，这个杠 B 啊，这杠 B。杠 B 的东西挺了不得哈，这个东西它不等于啥了，得翻译过来了，叫什么呢？叫边界，啊，叫单词边界。杠大 B 是非单词边界。啥叫单词边界呢？现在写这字符串都中规中矩的，咱写几个不正常的哈。A B C 空格 C D E 空格 F G H，这是不是一个字符串？但里面是不是加三空格，对吧？三空格代表仨单词，对吧？啊，仨单词。那现在他们有几个单词边界？是不是六个？这是一个单词边界，对吧？这 C 这块是不是也单词边界？这个 C 是不是也是？是不是六个单词边界，对吧？哈，这个杠 B 匹配的就是单词边界。你成个边界，那东西看不着，描述不出来，那就拿意会啊，那就意会。啥叫意会呢？比如说现在我写啊，我写匹配一个 C，但是这个 C 不好意思，前面要跟着单词边界，也是你这个 C 要是一个单词的边界，能懂我意思吧？啊，就你不能说开头是，你可以说是一个单词的开头，但你不能说是行开头，能懂我意思吧？啊，这叫单词边界，能懂我意思吧？C 是单词边界，所以跟着 D 保存下来，能不能匹配出来？可以吧？是不是能匹配这个？你要单匹配一个 C，它出的也还是这一个 C，能懂我意思吧？它不会出俩 C 的，对吧？那如果你 C 后面 DE
再来一个单词边界呢，就是前后都有单词边界了。那现在这个 CDE 符合要求吗？是不符合？那接下来我把这个东西空格删它，还符合吗？不符合了吧？是不是这回就 none 了，对吧？那现在我在后面加一个杠大 b， 是不是就 OK 了？叫非单词边界吧？是不是前单词边界后面非单词边界照样能把它拿出来？那懂意思吧？这是杠 b 单词边界的一个意思啊。OK， 非单词边界和单词边界，然后这个杠零，这不用看了，基本上出现这种情况啊。然后杠 n 杠 f 杠 r 杠 t 杠 v， 它就是能匹配这种东西的。比如说现在你在里面来一个 table 键，是不是这样了？然后我在里面要匹配，匹配什么呢？匹配一个杠 t 加上 c， 能匹配出来吗？是匹配，哎，匹配一个杠 t 加 c 能匹配出来吗？你看看行吗？杠 t 是制表符，我这里面刚才摁的是杠 t， 你看摁的杠 t 对吧？啊，如假包换的啊，确实是杠 t， 没骗你们啊，啊，确实杠 t， 这行吗？保存刷新，行吗？不行，因为你这个写的杠 t， 他才不会认识呢。你得这么写，懂我意思吧？你得这么写，他匹配的不是看起来视觉上那个杠 t， 而是真实有的内容杠 t， 能懂我意思吧？所以现在保存，是不是这才有？明白我意思吧？这样才行啊。OK， 那匹配杠 n 的话，是不是下面得写个杠 n 呢？对吧？是不是写个杠 n？ 保存刷新 ，OK， 这样吧，你看是不是里面匹配的灰车，对吧？换行哈，换行。OK 啊，这是这么多东西，那杠 v 啊和杠 r 啊你用不着，杠 t 和杠 f 都用不着，什么都用不着啊，这个很少用。也就是说现在这个 s 它能代表的真实有意义的东西无非就是一个空格，另一个就是换行，对吧？无非就这俩意思啊。然后下面这个东西还看吗？下面东西看一看这个 Unicode 编码吧。我说一下 Unicode 编码， Unicode 编码大家研究过吗？研究过吗？我想说一下 Unicode 编码一般是六位，听说 Unicode 编码一般是六位，一般都是这样的开始的哈，一般都是 U， 我看啊 U 什么什么，对吧？杠 U 什么什么东西，一般都这样了。现在我给你找一下吧，杠 U U 零零零零零零，啊，这是简单啊，行了，拉倒吧，不看它了，看我的吧，它太简单了描述的。现在啊，在 Unicode 编码杠 U， 这个 Unicode 听说 Unicode 编码它和 ASCII 码表达的是一个意思，能懂意思吧？ Unicode 编码和 ASCII 码表达的是一个意思，一个 Unicode 编码对应一个字符，能懂意思吧？一个对应一个字符，一个对应一个字符，只不过 ASCII 码它能对应一些特殊的简单的黑桃圈，什么什么黑桃红桃方片什么东西，对吧？然后什么什么 ABC 那些东西。Unicode 的编码升级了一下，它能代表很多种语言，什么也一个数字，不是一个 Unicode 的编码也可以代表一个汉字了，懂我意思吧？这个 Unicode 的编码它有个表达形式，这块你一定记住啊，给你拓展一下，有个表达形式。第一种表达形式呢，就是四位的 Unicode 的编码，这个后面这个四位你别小瞧它，这个可是原来说的 ASCII 码是不是七位八位的，对吧？一码二码，二码说八位的，人家那个叫二进制，这个由于写二进制太长了，它把每一个都变成十六进制。懂我意思吧？这是十六进制的四位数，懂我意思吧？它能表示一定的东西。然而，这是简单的 Unicode 编码。当然，这个简单的 Unicode 编码就已经能把汉字给包进去了，懂我意思吧？已经能把汉字包进去，汉字一共才两万多个啊，三万多个。还有一个升级版的 Unicode 编码，所以你经常你看到 Unicode 编码有这样的，有什么样的呢？有零 a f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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有杠 u。这杠 u 必须得加哈，它这种表达形式有10 fff， 这是啥意思呢？或者10什么 eabc 啊 eab 啊 e 有吗 ？abcd ef e 有对吧？啊，碰到这种形式，我跟你讲，这个 Unicode 的编码它是分层的，听我说啊，它是分层的，比如说分不同的空间的。最简单的层就是第零层，然后这个。也就是零零零零，这个你看啊，第一层是零零零到杠 u 零零，
00FFFF， 这是第一层，大家能懂意思吧？然后第二层00000到杠 U 00FF 01FFFF， 一直到第十六层，就是咱们现在已开发出来的第十六层，是这样的。FFFF， 能明白意思吧？分别有十六层 Unicode 编码啊，这是十六层的一个基本含义，能懂意思吧？啊，是的，啊，我写错了哈，十七层了对吧？十七层啊，应该这样，这个是十六进制的孩子，这是十六进制的，是。嗯，前面是零，后面 F 什么意思？第一行应该是零零零零。不，我说第一层的区间是这么多，第二层的区间是这么多啊，第二层应该改二了对吧？第二层区间是这么多，第十六层的区间是这样，也就是前两位代表着多少层，能懂意思吧？后面才是代表着 Unicode 编码的范围，它不同的层包含的信息不一样，能懂意思吧？这是十六维的一个 Unicode 编码十六层。那咱们经常用的就是第一层，第一层基本上咱忽略这个零一了。第二层的话必须得写，能懂吧？第二层必须得写，因为现在它越来越多了嘛，符合的东西。就最多十六层了，最多十六层。由于这个是十六进制，所以这个一零代表十六，能懂吧？一零代表十六 ，OK。我记得咱们公众号里面好像有一天分享这个东西，可以看看去啊，有，确实是有。好了 ，OK 啊，这是 Unicode 编码 ，Unicode 编码咱可以表示汉字，咱可以试一下啊，试一下。咋试呢？我看咋试啊？ Unicode 编码，汉字 Unicode， 对吧 ？Unicode 有个在线转码器，对吧？你这你记谁能记住我，对吧？粘贴会输入，对吧？来一个，老邓身体好，对吧？啊，老邓身体好，推车转码结果转为。Unicode 的，就是这样的。OK 啊，这是老邓身体好的几个 Unicode 编码，对吧？啊，几个 Unicode 编码，这啥玩意儿？挺乱的哈。行，先这样吧。啊，先这样。老邓身体好，然后把这个东西呢放到正德表达式里面，直接 copy 过来就可以。老邓身体好，这怎么还加 UA 呢？啊，空格，空格不需要啊。这样，老邓身体好 ，OK 的行吧？然后这块咱编啊，老邓身体好，保存刷新。来刷新，看是匹配出来了，对吧？这是老邓身体好，对吧？这匹配出来，就是 Unicode 编码，它可以匹配汉字，所以你不用担心能匹配英文不能匹配汉字的事儿，啥都能匹配，能懂意思吧？而且 Unicode 编码它和阿斯克码一样，是不是有区间的？阿斯克码是不是有区间？零到多少多少，对吧？零到二五 ，Unicode 编码也有区间的，四个零到四个 F 呗。所以你要这么写的话，比如说你要写，这样吧，你要3000到9000行吧？3000到9000，你给他写到什么里？你给他写的啊，不行，9000是不够的，对吧？3000到 A0000行吧？3000到这个那什么啊？10000，咱不能这么读了，对吧？它十六进制不能这么读了，就先这么来。你把这个区间写到这里面，包括这个杠，咱试试啊，看好不好使，看好不好使，试试。之前我也没试过啊，来试一下。啊，它是不是也好使了？但是分开匹配的吧。说把这些东西全都匹配出来，这是一个区间生效了啊，区间生效了。所以 Unicode 的编码，你是不是也可以写区间，对吧？也可以写区间啊，就它就比那个阿斯克码更高级了。甚至说，你如果在 Unicode 编码这块，你写个杠 U 零零零零，到一个这样的一个区间，到这个全 F 的区间，那还有啥你匹配不出来的吗 ？Unicode 编码包含了一切字符，一切特殊字符，勾圈楷尖都有。你扑克牌都能匹配出来，能懂意思吧？而且除了勾圈除了这个勾圈楷尖，还有这个方片尖，什么红桃尖什么的啊，这都能匹配，对吧？啊，都能匹配，所以能匹配一切的东西。所以你这么写的话，没啥匹配不出来的，懂意思吧？啊，这代表一切，代表 all， 对吧 ？all， 行吧，代表 all。哎，那问大家问题啊，我现在真想匹配一切字符，有啥更好的写法吗？因为这个，你看 Unicode 编码，它之所以分层，说明第一层已经不够用了，对吧？还有啥更好的写法能代表一切的集合吗？还非有啥更好的吗？不写不行，不写绝对不行，必须得里面写东西。行不行？行就是大行，行代表自个儿。写啥？
很多种组合啊，很多种组合，看谁聪明。安海琴呢？海琴呢？已经来了吗？海琴？啊，来了，来说一下，有啥好的写法？我想，就是我这个区间里面，我就要包含一切。飞孔啊，那个海琴说一个海琴啊，有方法吗？海琴？那个冯宇呢？不知道啊，多简单呐！我写个杠 S， 再来杠大 S， 补集知道吧？原有的集合的补集和他自个儿，那是不是代表all，一切吧？是不是代表一切？或者你小 d， 再来个大 d， 是不是一样的？大 d 代表非的小 d 对吧？是不是它的补集？对吧？是不是这样？比如说，咱说世间上的物体，一个电脑和除了这个电脑的所有东西，你把这俩东西搁到一起，那不就任何的东西吗？对吧？是不是搁到一起任何的东西？就这样代表所有吧？是不是这样代表所有？你一个小的加一个大的，就代表所有了呗？不是这回事吗？对吧？多简单哈！然后这个源字符啊，我还没讲完，还差一个。这一个呢是这个点儿，哎，这个点儿啊特别霸道哈，特别霸道。这个点儿它能查找单个字符，除了啥呢？除了换行和行结束符，也就是这个点儿的含义是它是最牛的。这个点儿等于啥？非的杠 R 和杠 N， 能懂意思吧？它基本上是能把，除非你里面有这俩，否则的话这个点儿是不是代表一切的，对吧？除非你有这俩，对吧？非的杠 R 杠 N， OK， 那咱试一下啊，来个点儿。来个点，保存，看老邓身体好能匹出来，是不是这样行？对吧？再来空格呢，能匹出来吗？必须能，对吧？是必须能。老空格，邓身体好，对吧？啊 ，OK 啊，OK， 这是点的一个作用，没问题吧？这几个这没问题啊。行了，咱下课休息一会儿，我怕讲太多了之后你忘了。下课休息一会儿，你把这上面这个东西，包括这个表达式，包括原字符，你自己练一练啊，用这个 match 方法啊 ，match 方法。